经进入50几年了呢，现在110年，在98年的时候是，不108年的时候是创系50周年。11月12号校庆，5月17号系庆。50周年了没有去拿，没有去申请，也没有寄过来。文笔很好。40周年系庆就有他的文章啊，黄宪荣的文章，学长，黄宪荣学长。讲师到副教授要8年。应该是72季的了，他怎么写69季？古迹的校内的古迹小西门啊。从那个外来，搬进来的，外面搬进来的。
王琦老师还到德国去教书讲学，留德的优秀优秀。这样。很有才华，写这么多。
吴正之教授了，导师啊，系主任，作为文学院院长，高寿好像80、90岁，然后来大体捐献给成功大学医学院做大体老师，很伟大，很伟大，虔诚的基督教徒，到教堂演讲，讲稿有100万字哦，整理出来是8万字左右，就是刚刚看的那个讲道记。优秀，外国人知道台南虎城文化，就是跟成大历史系毕业学姐毕丽丽有关系啊。优秀呢，做到台南市教育局副局长，优秀。成大历史系毕业还做到台南市教育局副局长，69级的林淑敏，历史系毕业教国文教地理，台中人啊，做到台南市政府教育局副局长，优秀。成大历史系毕业的呢。优秀。林瑞明教授，新营人，严学长，新营人。历史系毕业可以做很多呢，编辑社的啦，还有电视台或者是报社，可以做记者的。你看还可以考试啊，去公家机关啊。刚刚那个新营人学长在盐水兵役科、盐水镇公所兵役科嘞。刚刚还有讲到台南市政府教育局副局长，毕业学姐这么优秀。
优秀优秀，对啊，这是我们班的嘞，72季的。中间左边白色衣服的梁国珍啊，哦，大一就做干部了，历史系系会的总干事，后来当教授呢，台南一中校友，我也是台南一中的，优秀优秀。哦，梁国珍，日文很强啊，好像在政大还是哪里当教授呢？这一位也是同学呢，回母校做助教、做讲师，然后去念博士班，然后讲师做8年，然后做副教授，然后再做教授，优秀优秀。80年代就进去了，76年就进去了呢。72年毕业，76年就进去服务了。儿子都这么高这么大了，优秀优秀。波士顿，还去美国了。历史文物馆，优秀呢，在马英九总统旁边的样。同学，原住民的，优秀优秀。文笔很好。乔生也很优秀的呢。这个右边学姐魏幸娟呢，然后男生是同学郭无兴呢，然后左边比较高的女生同学江慧琪呢，南溪的
会不会是江家古厝那个江家的子孙呢？最左边才是黄立清啊。哦，优秀了，弹古筝啊。吃素的呢，看佛教徒吃素的。啊，穿军服呢，念夜间部的历史系的。在学校当教官还念成大历史系的夜间部的。姓安的呢，帮助六祖，安家会安道成呢，安道成，哦，姓安的。哎呦，夜间部的可以到日间部上课，你看，79年到80年，夜间部的可以到日间部修读了，年限5年缩短到4年了，哎呀。哎呀，教授也是有特长，会看手相啊。内容丰富，你看喏，做重点记号嘞。陈如君优秀，打排球的高手，后来念研究所。
当新国高中当历史老师的，优秀这里的，优秀，成大历史系研究所毕业的。嫁给咱建筑系的学长教练了，做排球教练的你，优秀。也在新国高中当历史老师好几年了。后来的学妹也有到新国高中教书。那我之前呢，学长杨青青也是到新国高中教历史的，北部的人。北有建国，南有新国呢。你看这么多人投稿，夜间部的那到，回母校当助教呢，优秀。影片是如果送上网络 YouTube， 可以做那个时间戳记啊，就哪个人的文章出现了，就时间点记录下来，几分几秒中间
音速啊，音速模式下的冒号，然后点按那个时间戳记就会播放那个时间点的影音哦，这样就有目录的功用，索引的功用，时间戳记啊，影片的索引目录功能，时间戳记，时间的数字，然后中间要有冒号，有分几分几秒，几点的也可以的，几点几分几秒。有音速自信的，音速模式下的哈，冒号，然后一点按的话就会播放那个时间点的影音，那个人写的文章内容马上呈现出来，我不必要慢慢的看才找得到，有心的就做记录。还有50周年的，民国108年出的还没有拿到。可能要自己到系会系馆系馆起，可能要有所贡献不能平白的拿。历史系夜间部的也有做校长了，毕业后也有做校长了。谁做校长？还回母校演讲，为台湾民俗信仰。怎么一时想不出来啊？纪念文集啊。58年517创系，然后40年后是98年，那是2009，所以说20世纪末21世纪初啊。